同坐在宝座上，我们不会经历第二次死的害。还记得吗？好，启示录非常多的应许，虽然在启示录里面很多的灾难，很多的审判，但是在里面有许许多多的应许，许许多多的盼望在这里面。我们看到这些盼望，我们也看到了我们将来会身穿白袍，圣洁的白袍，然后手拿棕树枝，怎样？在宝座前呐喊欢呼，在那里不再有病痛，不再有流泪，不再有痛苦，不再有悲哀。那么棒的一个地方，那么棒的一个应许跟盼望，照理讲应该是我们基督徒，甚至于不只是基督徒，应该是每一个人都应该在耶稣基督里面努力去追求的。好，照理说，所以呢，照理说我们会在每一个当下，每一个现在都做什么选择？做合神心意的选择。一个基督徒就是要跟随耶稣基督，成为他的门徒，成为他的学生。我们都会知道要尊主为大。当我们知道尊主为大的时候，我们就会谦卑虚己，放下自己。我们不敢轻易的论断别人，因为他们也是他们的主。你要说打狗要看主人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能随便论断别人，也不能随便在别人的背后说长道短。我们都知道，我们也愿意这样去学习。然后呢，当我们知道我们要跟随主的时候，我们要放弃背后，努力面前。问题就来了，人跟人之间有我们在教会里面许许多多的人事物会让我们捆绑我们。之前牧师也讲过，我们的过去，我们受很多过去控制。比如说我们对金钱的观念，之前讲到说，一个人不能侍奉两个主，不能同时侍奉上帝又侍奉钱财。那因为我们的心，我们的财宝在哪里，我们的心就在那里。好，可是我们常常会被金钱的欲望、各种欲望所控制，以至于我们不能甘心乐意的奉献。今天牧师要讲的一个就是有关于在教会里面，除了金钱奉献之外，还有一项就是在人方面的困难。人与人相处，我们常常会知道我们没有办法彼此相爱，有的时候我们甚至于无法饶恕。可是当我们成为耶稣的门徒，我们就应该学他的样式，因为耶稣基督、天父上帝他们如何饶恕我们，耶稣基督如何为我们牺牲，我们就应该也要这样子饶恕别人，原谅别人的过错。可是不管是在钱财方面的学习，还是在人际关系上的学习，我们会发现这两项都很难。难就是难在我们有一个过去，我们有一个我们很难摆脱的一个过去。怎样的过去呢？我们每一个人从出生，甚至于还没有出生，都是被期待的。一个在肚子里面的胎儿，被父母、被亲友、长辈期待着他如何被出生。当他生出来之后，他又被期待着如何成长。这些期待的眼神都不见得是上帝的心意，因为我们人的自我太高了，以至于会越过上帝的心意。我们用我们人一个扭曲的期待去期待一个生命，所以当一个生命它也被这样子的一个扭曲的期待成长的时候，这个生命会正常吗？不会正常。就好像我们像我们看过的哈哈镜，哈哈镜是那种平面的镜子，是那种凹凸的。任何人站在那个哈哈镜前面，你怎么看，你都不会是正常的一个人啊。所以我们常常，当我们的想法常常越过上帝的心意的时候，我们就会用哈哈镜，好像我们人跟人照镜子，对不对？我们就会用哈哈镜看到自己，然后用哈哈镜去看别人。我们用错误的期待来期待自己，也用错误的期待去期待别人，以至于我们没有办法活出上帝的心意，我们没有办法彼此相爱，我们没有办法饶恕。然后那个盼望，那个美好的盼望，我刚刚讲的新天新地美好的盼望，就好像离我们越来越远。
后，当我们一直在往前的时候，往那个光明的地方去走的时候，总是有一个力量要把我们往后扯。所以我们要更多的去看，去定睛在上帝给我们应许是什么。我们再一次的来说，我们再一次的把这个盼望铭刻在我们的心里。我们一起拿着周报，周报上面的经文，我们现在一起来读，把这一段经文，这一段我们未来我们要向往，我们所向往的这一段应许，这个应许上帝的话刻在我们的心里，好叫我们能够因着有这样子的盼望，我们愿意在现在，即便再难再苦，因为上帝说，我们人若在小事上忠心，在大事上必忠心；在小事上不义，在大事上也必不义。可能很多时候我们会觉得啊，我们这个事情羞花来几年啊，没什么关系。可是我们要在小事上精忠。教会里面其实没有什么好担心的，最担心的就是人跟人彼此之间的关系、亲子关系、家庭关系。因为关系不好，所以社会就会不好。好，所以我们要把这个盼望放在我们的心里。当我们把这个盼望放在心里的时候，我们就知道我们现在该做怎样的决定。我们一起来读，也就是今天的这段经文。来，我们一起来读，请。我听见有大声音从宝座出来说：“看哪，上帝的帐幕在人间，他要与人同住。他们要做他的子民，上帝要亲自与他们同在，做他们的上帝。上帝要擦去他们一切的眼泪，不再有死亡，也不再有悲哀、哭嚎、疼痛，因为以前的事都过去了。”好，我们接下来呢就要来观赏雅牧剧团为我们带来的戏剧。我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在这个戏剧当中做反思，透过这个戏剧，圣灵会继续的向我们说话。我们要仔细的看，用心的听，并且去感受圣灵要对我们说什么。我们要如何摆脱扭曲的过去，在现在做正确的选择，然后迎向那个盼望的未来。